有一个人用43年建造一座教堂，直到他突然离世，这座建筑也只完成了不到1/4。在他活着的时候，有人曾不解地问他：“你为什么一点都不着急呀？”他笑了笑，回答说：“我的委托人不着急。”那个委托人是上帝。你有没有过这样一个瞬间，当你真正站在那座历经了1个多世纪的巨大教堂里，清晨的阳光像瀑布一样，带着色彩与温度，狠狠地砸在你脚下的石板上。那一刻，你耳朵里所有的市井喧嚣瞬间就被抽空了，天地间只剩下自己有力的心跳和一种想流泪的感觉。是的，在巴塞罗那圣家堂那个被安东尼亚·高迪用光影编织的上帝的森林里，我们被深深的震撼了。对，那是一种生命的震撼，它不仅仅是建筑美学的极致，而是当你在经历了生活的酸甜苦辣，走过人生的千山万水之后，突然被一种永恒的信念猛然击中的感觉。对。2023年夏天，我们从格拉纳达坐火车一路北上，穿过大片银绿色的橄榄树林，抵达了这座面朝地中海的城市巴塞罗那。今天，我们将带你一同走进高迪的疯狂与偏执，去13世纪绵延至今的海鲜市场，摸一摸最真实的人间烟火，在毕加索的年少画作里寻找打破常规的勇气。听完这期视频，你不仅会重新认识圣家堂背后横跨1个半世纪的信念，还会明白为什么巴塞罗那能让毕加索、加西亚马尔克斯甚至塞万提斯都把它当作心灵最后的栖息地。就是除了那些耳熟能详的地标，我们更想聊一聊那种在中途才懂的旅行状态。年轻时看城市看热闹，而当人生步入中途，我们该如何像这座城市一样，既成熟稳重，又永远浪漫，永远满怀深情。我一直觉得旅行里最美的部分往往不是到了目的地，而是在途中。是的，从格拉纳达到巴塞罗那的那段火车，窗外是几乎没有尽头的橄榄树林，壮阔的让人说不出话。真的呀，一眼放过去，我记得哈，全是橄榄树。其实你们知道吗？就是西班牙其实是世界上最大的橄榄油生产国。它光那个安达卢西亚这1个大区就能占全球橄榄油那个产量的1半啊，真不得了啊！那些树叶，我记得在那个阳光下泛着银绿色的那个光，不喧哗却极有分量。对，而且如果你仔细看橄榄树，它不是那种非常高大挺拔的树，它树干往往有些矮小，而且有些扭曲，但是不高大，可是特别的稳。你看着那些树，忽然就会觉得它们像极了经历过岁月、充满了智慧的老人，就又不张扬、不解释，每一棵都在讲述着时间的故事。它们能活几百年，甚至上千年，在干旱贫瘠的红土地上默默地扎根，最后结出最醇厚、最清香的果实。对。我觉得这也是西班牙最迷人的地方啊，因为它从来并不是单一的，从南到北，空间的推移折射出截然不同的灵魂。南方安德卢西亚的摩尔人的风情，有阿尔汉布拉宫的梦幻，更有弗拉门戈那种带着疼痛的热烈。而当列车驶进加泰罗尼亚，空气里传来湿润的海风时，城市突然变成了另一种气质。真的，确实是那种开阔、现代、极具包容度，带着一点骨子里的倔强和化不开的浪漫。对，你说的太对了。我记得我们刚下火车的时候，第一个感觉说，这跟那个萨维利亚和那个格拉纳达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城市啊。
南方是那种金色的、炽热的，而这种有一种那个古老帝国那个退场后的那种余温，而在巴塞罗那你就能感觉到那种更开阔，它有那种海风的咸味儿，还有大都市的那种轻快的节奏，对吧？但最神奇的时候，它不像我们以前去过那种伦敦啊或者纽约那种很紧张、很紧绷的那种感觉，很放松哈。这大概和它的地理位置有关系，就是巴塞罗那它是背靠着科尔塞罗拉山，面向的地中海，它自古就是海上贸易的中枢。OK， 港口呢不仅带来了财富，而且带来了源源不断的商人、艺术家和颠覆性的思维，也塑造了这座城市最核心的性格，就是非常的开放务实，同时又对艺术有近乎疯狂的野心。哇！所以它虽然并不是西班牙的政治首府，但是在非常多人心里，它就是地中海的文化首都，因为这里有最前沿的艺术，有让全球狂热的足球，对，同时呢，他们也保留了自己独特的语言和强烈的身份认同。所以你会发现街上所有的标识，加泰罗尼亚语总是排在西班牙语前面。这座城市它有一种极强的自我意识，它似乎是在不断的向全世界宣言，我属于地中海，我属于我自己。对。所以如果你喜欢这种有历史厚度、有生活温度的人文旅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远方的人间，开小铃铛。接下来我们要推开圣家堂那扇光的大门，那个故事绝对值得你留下来听一听。巴塞罗那给我的第一印象呢，就是他把日常的烟火和极致的艺术融合得太天衣无缝了。你可能只是极其普通的走在去买菜的路上，一抬头旁边就是一栋美得让人倒吸一口气的奇特建筑。对，是的，整个城市就像一个从不落幕的露天剧场。对，说的太对了。我特别喜欢那种就是它那个巴塞罗那那种不端着的那种松弛感就是有些那个欧洲的一些名的那个城市，他们就是美的很正式，就是像穿着一丝不苟的那个晚礼服啊让你都不敢在那儿大声说话。但是巴塞罗那确实不一样，我们的感觉它就像就比喻的话，就像穿着一个花衬衫，脚踩着那个人字拖，手里还拿着一串海鲜烤串的阳光大叔，对不对？是，就那种感觉。然后而且那个阳光大叔拍拍你的肩膀说，哎，别紧张，先坐下来，咱们喝一杯就很放松很 chill 的那种。对，就是巴塞罗那这个城市吧，它有散发着一种自由的气息。对，在它的城市的格局呢，藏着全人类最顶级的温柔。19世纪的规划师萨尔达设计了巴塞罗那著名的棋盘格局的扩展区，最绝的是他把每个正方形街区的4个角都切掉了45度，这样就会让每一个十字路口都变成了宽敞的广场。不仅行人的视野开阔，转弯安全，连地中海的阳光和空气都能毫无阻挡地穿透进来。这一点真的是让人觉得太有心了，让人真动容啊！对，就是你一个城市，如果连那个街角的切角都替行人的那个有那个呼吸的考虑，他就是真的把那个生命的质量，把它真正写到了规则里面了放在第一位了。我们住的那个扩展区的那几天，我记得每天咱们早上出门的时候，深吸一口空气，然后空气里面有那个海风的味道，也有梧桐叶的那种清香感觉整个人都被治愈了是非常舒服。对，所以巴塞罗那那是一座需要用脚步去丈量的城市。当你走累了，随便找个街角坐下来，看阳台上自然垂落的藤蔓，看街角晒太阳的老人。一个城市真正进入你的心里，往往不是因为你打了多少个著名的卡，而是因为在某个平淡的瞬间，你突然在它的节奏里找到了自己的安静。对。我们在巴塞罗那的，我觉得在巴塞罗那的任何的人文漫步都绕不开安东尼亚
安东尼奥高迪更绕不开他的毕生心血圣家堂。对 Stella， 你还记得当时你站在他眼前看他的第一眼，那是什么感觉啊？就是我当时就完全愣在那里了，因为它彻底颠覆了我对欧洲传统教堂的认知。普通的哥特式的教堂，它一般都会用冰冷的线条，还有阴暗的阴影来营造对神的敬畏，就让人感到自己的渺小。但是圣家堂它好像不一样，它完全都不像是用石头盖出来的，它好像是从加泰罗尼亚的土地里长出来的。那些石头带着呼吸，像植物一样蔓延，塔尖如同跃动的正在祈祷的火焰。是的，我觉得那是一种复杂到让人觉得有点疯狂的震撼。对，你会忍不住去想，高迪的脑子里到底装了怎样一个庞大而浩瀚的宇宙，才能在140多年前构思出这样的奇迹啊！所以我就想提前再告诉这个能够看到我们视频的观众，一定要去巴塞罗那的这个圣家堂，你绝对不会忘记的啊！而且我觉得这个更奇妙的是它的时间跨度啊！我们当时去的时候2023年嘛，对，它还在那块忙碌的建呢，还没建完呢。到了今年2026年的时候，随着耶稣基督塔的就是那个正式落成，与那个祝圣，它终于到达了172.5米的那个高度，现在就成为世界上最高的教堂建筑了。但即便如此，整座的那个建筑依然你不能用简单的说 OK 完工了啊，就这个2个字去定义，本身就是一出横跨了近1个半世纪。你想想1个半世纪啊，这么长时间，有几代的那种建筑师啊，那么多人接力上演的关于信念的一个这个活历史了，相当于啊。对，所以这几天那个什么教皇，他就去到了这个圣家堂，他要去举办一个最大的弥撒仪式。对，他就是专门选了去这个圣家堂。对，对，这个圣家堂好像第一期是完工了，它根据高迪当时设计的那个图版，我记得我do当时还去参观了那个就是模型。对，所以高迪他留下的最著名的有一句话就可能可以理解他全部美学。他说直线是属于人类，曲线属于上帝。所以他造的全是属于上帝的东西。对，所以走进圣家堂，你就会看不到任何生硬的直线，都是波浪的曲线。所有的柱子都模仿了树木的力学结构，到了顶部分就插成繁茂的树枝，牢牢地撑起穹顶。置身其中，你不是走进了一座冰冷的建筑，你仿佛就是走进了一片神圣的石头森林。真的，哎呀，我真的太喜欢圣家堂了。对，就是我觉得它最重要的，就是让我永远忘不了的是它的光线，它的光的设计，它绝对这个高迪，它绝对是光影的这个魔术师。他把那个东侧的那个彩窗啊，就设计成冷色调，就是那种蓝色、绿色、紫色，然后象征着生命的诞生和希望，是有寓意的啊。而那个西侧呢，就是非常浓烈的那种暖色调色彩，比如说橙色呀、红色呀、金色，象征着耶稣的那个受难与荣耀。然后清晨的那个光线穿过那个玻璃的时候，红蓝绿的那种交织啊，像一场无声的带着情绪的那种色彩。瀑布应该这么说，对吧？那不是冷冰冰的那种自然光，而是就是感觉就是被赋予了灵魂，会讲故事的那种光，真的让人震撼。我记得我们在那个光线的那个玻璃那些底下照了无数张照片啊，就是怎么对，是我们在里面够的感觉。我们在里面走的时候，随着那个时间的推移，它那个光影都不一样然后那个颜色也在变化。对，是，所以我觉得高迪很特别的地方，他就是把自然、数学、宗教和想象力放在一起。他并不是只是建一座教堂，他是用建筑来回答一个问题：如果信仰有
有形状，如果光有身影，如果森林也会祈祷，那会是什么样子？它都展现给我们了。是，对，我记得我们当时那个导游带我们参观了圣家堂，然后跟我们讲解每一面墙的里面讲的圣经的故事，非常的感人。它有三个立面很值得很细看，对，就是诞生面立面呢，就是讲生命的开始，所以就有很多繁盛的花草、动物、人物，还有圣经里就是开创世纪的那个故事，耶稣的故事，像是生命在石头里开花。然后受难立面呢，信条就很严峻、很冷峻，更像刀削出来的。它讲痛苦和牺牲。荣耀的立面则指向了人的归宿、审判和灵性追寻。真的很震撼我们。我特别喜欢你刚才说的那个石头里开花，就是它那个诞生立面真的很像，就是那种开花就有那种活力的感觉啊。它不是冷冰冰的那种宗教的那种雕刻呀，它你自己站在那儿，你就感觉有一种那个生命在涌出的感觉啊。连那个小动物还有那种植物啊，都很认真的在那里，好像高迪觉得神圣不在远方，神圣就是那种一朵花、一只鸟在一个普通人的脸上。对，就说到高迪这个建筑大师他1883年接手了这个项目，当时他已经是第2任建筑师了。前任因为和教会方面闹翻而离职，所以31岁的高迪是临危受命。他一接就是43年。很多人以为高迪全凭的是天马行空的幻想画图，其实他是非常严谨的力学大师。他独创了著名的悬链线模型，就把几百根绳索和沙袋悬挂在天花板上，利用重力自然下垂的曲线反转过来，就是最稳固的、最符合自然规律的建筑拱形结构。好厉害呀！对，是个天才。对，就是，而且它的人文温度更体现在那些非常微小的细节里。他在雕刻诞生立面上的圣婴、圣母和市井群众时，高迪拒绝寻找那些俊男美女或者是高贵的模特，他直接走上巴塞罗那的街头，找最平凡的泥瓦匠、流浪汉，甚至不幸夭折的婴儿进行石膏翻模。因为他坚定地相信，最平凡的市井生命才最具有神圣的烟火气。神不在远方，神就在一个普通工人的脸上。哇，真是厉害呀，高迪啊！对。可是，但是你们知道吗？就是这么伟大的一个天才啊，但他晚年却过得却非常的那个纯粹和孤独。为什么呢？他就是推掉了所有的商业的那些项目，然后就搬到了那个工地的那个废墟一般的那个地下室里面去生活。然后1926年的时候，他已经73岁了。然后有一天，他在那个街头就被一辆电车给撞倒了。撞倒以后，因为他当时穿的太简陋，太那个，甚至算是很破烂的啊，身上就没有而且身上没有任何的证件，谁也不知道他是谁。然后那个路人还有那个医生呢，都以为他就是可能是一个无家可归的流浪汉吧。然后就错过了最佳的就是抢救他的时间。所以你太可怜了，就这么孤独的离开了。是不是听着很遗憾这是直到第2天才有神父认出他。对呀，就是非常的悲剧，全城都为之哀悼，送葬的队伍都塞满了巴塞罗那的街道。最后人们把他安葬在圣家堂的地下室里，他就永远留在了他那座未完工的梦境深处。所以可见他很受大家的尊重，对，全城的人都去送他。对，我觉得很多人觉得至今仍未彻底大功告成，大约是个遗憾。但我倒觉得这恰恰是加泰罗尼亚人浪漫的极致，一座跨越了140多年，经历了4代建筑师信念传承下来的未完成的教堂。
成了全人类共同期待的艺术神殿。这就像我们的人生啊，到了这个年纪，慢慢的明白不完美才是常态。对，有些梦想可能这辈子都无法完工，但那份为了执着而付出的过程本身就是意义。是的。其实呢，整个巴塞罗那都是高迪的画布，对，奎尔公园、米拉之家、巴特罗之家，他们像是一个个巨大的惊叹号，冷不丁的出现在老城的街角或者山坡上。真的，我们看了好多，我觉得高迪真的好厉害啊，创作力真丰富。就是我以前看图片，总觉得高迪的设计就是，以前不了解他，就觉得很梦幻，像童话啊。像糖果，或者是他设计的，就是像海底世界。对，但你其实真正的我们当时站在那个真正的那个米拉之家的对面，然后你就会发现，那根本就不是可爱来描述的，那是一种我就感觉从由内向外爆发出来极其强悍的那种生命力。然后米拉之家呢，这个外墙就像波浪一样啊，对。然后那个铁艺阳台就像那个生长的那种。乱七八糟那种海草啊，真是啊，它不是像是被盖起来的，就像是被地中海的风和那个浪和那个浪花花了好几世的那个时间亲手雕刻出来的。而且那个巴特罗之家更像一个梦，是不是啊？那个屋顶就让人想起那个龙背，对是啊。然后外面那个墙呢，它就像水面。窗户呢，就像骨骼一样，它你就感觉，哎呀，它真是太奇特了，既有童话感呢，又有一点神秘，甚至还有幽默，就是很 unique 那种感觉。对，大概这就是加泰罗尼亚现代主义的精髓吧。也是我们所想象的西班牙的浪漫，对，都体现出来了，自由浪漫。对，19世纪末，巴塞罗那迎来了财富与文化的双重的爆发。所以这群艺术家他们都试图去打破工业革命带来的那个呆板的线条，向大自然致敬。所以高迪他把这种对大自然的观察都发挥到了极致，真的，它就是很有代表性。而且我还特别喜欢咱们去的那个奎尔公园那条那个非常蜿蜒的那个马赛克的长椅。对，是，就那些五彩斑斓的那个碎石片，不是碎石片，碎瓷片，碎瓷片，原来就是那个其实是建筑工他们用的那个废弃的或者破损的那种垃圾了啊。但你看在高迪的手里，人家就把它重新再拼起来，拼接起来，然后变成了世界上最美丽的图案。然后你坐在那个这条椅子上，你就看着地中海，然后你说人生不就是这么样吗？你就释怀了，是不是？对，人生有的时候我们就觉得，哎呀，自己走错了路，受了伤，或者有些东西碎掉了。但是没准儿那些你以为的人生碎片，人家恰恰有一天会拼成你生命中最漂亮那一块颜色。对，就像高迪的那个用碎片拼成的长椅一样。是，所以高迪的奇幻，它从来不是幼稚的逃避，它是一种历经沧桑、看透繁华之后的灵魂的自由。他用建筑告诉大家，告诉全世界，房子它不一定是非要冰冷的方盒子，它也可以有曲线，有呼吸，有光影，它也可以是一个有生命力的灵魂。对，所以高迪的建筑真的非常适合在人生走过一段路后再来读。年轻时看高迪觉得奇特好看，适合拍照发朋友圈，因为从来没有见过这种建筑。对，但是人到中年以后再来看呢，你会读懂它里面那份非常深沉的包容。对，规则也可以是美，不完整也可以是美。那些在漫长时光里按照自己的节奏慢慢长出来的东西，其实是最美的。对，是的。我们离开了高迪的奇幻宇宙，于是走进了另一个天才的灵魂深处——毕加索。这个也很吸引人。对，是。如果说圣家堂是信仰的圣殿，
那么位于哥特区中世纪宫殿里的毕加索博物馆，就像是天才少年的秘密日记。对，毕加索给我真的有很大的冲击，就是说是我们当时在我们所有人基本上每个人的印象中，毕加索的人脑子，你一提他的名字，你脑子里肯定就想的是他成名以后那些很奇怪的或者很怪诞的那种立体主义那种画，你看不懂，很抽象啊，那些支离破碎的线条呀。但是我们去那个巴塞罗那，去他的那个博物馆去看的时候，你真的就是把你以前的那个认知完全颠覆掉了啊！你那个时候的那个毕加索，他是一个14、15岁，刚刚到这个巴塞罗那这个城市，哎呀，你就是一看他那个时候的画，他那种写实的功底太扎实了，就是让所有那种真正的那种学院派。都学院派大师都汗颜的那种古典的，真是古典主义的天才。是的，他就是我们参观了毕加索的，当时是一个展览馆，对，他这里收藏了他4000多件早期的作品，最珍贵的恰恰就是他10几岁刚刚学绘画时候的第一次圣餐和科学与慈善。因为毕加索他是出生在马拉加，就1895年呢，他随父亲来到了巴塞罗那，在这里完成了他的学习，接触了当时加泰罗尼亚最活跃的艺术圈。他曾说，在巴塞罗那我才明白自己能走多远。巴塞罗那对他说，不只是一个城市，更像他艺术青春期的精神现场。我记得毕加索曾经说过，他说我14岁就能画得像拉斐尔一样，但我用了一辈子去学习如何像孩子一样画画。在博物馆里看着他早年那些严谨的学院派作品，再想到他后来把这一切打碎重建，你会懂得其实真正的成熟从来并不是变得越来越圆滑越来越复杂，对，而是像毕加索一样，在经历了繁复看透了所有的世俗规则后，依然有能力有勇气去打破它，重新找回那颗最纯粹最天真的赤子之心。真的很不错。是的，其实我记得小时候我爸爸学绘画的时候，就他会有一些就是那个作品在那里，当时不是太理解他们，但是听说毕加索和高迪他们都是同一个时代，在巴塞罗那上空交辉相映的。高迪在城市里建筑了大自然，毕加索在画布上解构旧的现实。这座城市在那个激荡的年代有着一种无与伦比的气场，它容得下极致的疯狂，更滋养的惊世骇俗的创造力。我觉得巴塞罗那也很幸运啊，拥有这两个这么有名的这么天才的人物，是不是啊？是，对，所以它充满了艺术的气息。对啊，我觉得我们聊了那么多多形而上的艺术上学，我们必须要聊一聊最治愈的东西了，吃。对，食物。对，巴塞罗那的灵魂不止在博物馆，当然还有冷冰冰的展馆里，它更在热气腾腾的市场里。对，真的是这样。我们当时去了那个市场，叫什么？叫波盖利亚市场，拉波盖亚，我也不会读这个啊。对，西班牙。你走进去，你就觉得太好了，这是我们要的。西班牙的美食。对呀，就是你的视觉、嗅觉还有听觉，彻底的就被淹没了啊！呀，当时这你一看那个场面，简直是一场关于色彩与生活气味的交响乐。就是各种我们看到各种你不知道的那种香料，还有新鲜的蔬菜，摆的就像那个艺术品一样，好漂亮，色彩斑斓。然后那个各种摊主的叫卖声，还有那个铁烧板的那个呲啦呲啦的声音啊！我现在想起来都觉得，哎呀，扑面而来的就是那种，哎呀，太热烈的那种生活的气息，是不是啊？有时候我就觉得，你如果真的想去看一个城市的那种性格，
那你就应该去那个菜市场去看一看人家普通人的生活啊。对，我记得当时你还买了西班牙火腿。对啊，买了嘛，让大家尝一尝，确实味道不一样。对，但是这可不是一个普通的菜市场啊，它的历史最早可以追溯到13世纪的中世纪集市。它就静静地坐落在巴塞罗那的灵魂之轴，就兰布拉大道旁。对，虽然今天这里挤满了慕名而来的游客，但是你只要往深处走，它的底层却依然流淌着巴塞罗那人最地道的日常。真的是这样。加泰罗尼亚人有一句广为人知的俗语，叫“未安则心安”。哎呀，看来全世界都是这样的。对，所以他们对食物的态度，并不是一个暴发户式的奢侈，而是一种骨子里面的尊重。哪怕只是最普通的一碟橄榄、一片火腿，他们也愿意为它慢下来。是这样子的。对，我就记得我们当时在那个市场里面就找哪家那个小摊是最好吃的海鲜，各种说都挑花眼了，最后终于选了一家，咱坐下来就那个大排档那个高脚凳上，我们看到那个大厨在那个铁板上熟练的就在那块海鲜拼盘了啊，各种刃，那个大章鱼的腿儿，还有那个刚就是烤的特别好，你闻着那个味儿就好香啊。然后再撒上一把那个人家那个特制的调料，粗盐，还有那个烟熏的红椒粉啊，最后再挤滴那个柠檬汁，哎呀，那个一口下去，太美了！我现在想起来都流口水。你就觉得那种地中海真是积攒了一个夏天的那个鲜美，都在舌尖上转的感觉啊，那简直就是幸福感。对，配上青橄榄和葡萄酒，对，更加幸福，会享受的。还有那些就是挂满摊位的伊比利亚的火腿，对，我还买了嘛。那些黑体猪在橡果林里自由也放养，经过2到4年的风干腌制的。大厨他用长刀切出薄如蝉翼的一片，放在口中，随着特有的榛果香气入口即化。这背后就是西班牙人对时间和匠心最完美的执着了。对，是好吃啊。所以那个地中海的饮食之所以能够风靡全球，那人家孕育着人家的那个生活哲理的啊。核心其实是极其简单的，那就是慢下来，坐在一起，跟我们对的朋友、对的人啊，好好的吃一顿饭，就这么简单。是。我觉得巴塞罗那还有一个绕不开的符号就是足球。那可不。对呀。对，我们去了诺坎普球场，对，那是欧洲最大的足球场，将近有10万个座位。对。按道理，我们女的来说，我们真的就都不是什么球迷啊。对。但是你还是知道巴塞吧？这个相关的地方，我们就走到那儿，你就能感受到那块的那个气场啊。它不是简单的就是卖那种运动品牌。它也不是那种属于就是只有比赛日的那种热闹，人家就是那种这个城市这种有这个巴塞这个队就有那个情绪的那个一部分啊。就是你站在看台上就非常有感触，就是巴塞罗那它那个足球俱乐部其实是1899年人家就成立了，是由瑞士人叫胡安甘博创立的。他的格言呢就是make the club， 我也不会读啊，反正就是这个意思。它其实是那个加泰尼罗亚语，它的意思就是不只是一家俱乐部，人家其实那种足球文化的意思，我感觉。对是。对，就是巴塞罗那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就是足球的城市。对，就是因为我的小孩他特别喜欢足球，所以他就是一定要鼓励我去参观这个足球场。所以呢，其实这个足球场呢，它是弗罗哥独裁时期，它加泰罗尼亚语和文化受到压制的时候
所以呢，他这种语言呢不能公开使用，所以诺坎普反而成了当时当地人唯一可以合法宣泄民族认同和集体呼喊加泰罗尼亚语的地方。所以呢，就是对很多加泰罗尼亚人来说，足球在这里从来就不只是运动，它是历史的出口，是一个民族的情感的寄托。对，所以我觉得巴塞罗那最神奇的地方就在于它能把极度的喧嚣以及极度的悠闲融合在一起，融合的那么完美。对，因为一边是诺坎普球场里近10万名球迷宗教般的狂热呼喊，而另一边走出来没多远就是海风温柔的巴塞罗那内塔海港。对，海滩。对，就像西班牙的巨著《堂吉诃德》里面的第2部里面说的，那个一路上带着满脑子幻想、荒唐与满身伤痕的理想主义骑士堂吉诃德，也是历经了千难万险之后，在巴塞罗那第一次亲眼看到了大海。所以海是陆地的尽头，但是它也是无限的开始。对，所以这个你说的这个细节就很浪漫。就你看着那个地中海的浪花一下一下的拍打着这个海岸我就突然觉得，哎呀，我们这一生也一直在不同的边界之间来回穿梭对，从东方到西方，从一个人生阶段跨入另一个人的人生阶段，对吧？当你坐在那个海边的时候，你看到那个落日，然后你会发现，无论人走到哪一步，然后你永远都有重新打开你自己的权利吧？对吧？是的。所以最后一天的傍晚呢，我们走到西班牙的广场上，坐在石阶上，看着夕阳一寸一寸落下去。年轻时我们总想证明自己，去追逐那些耀眼的光芒。对，到了现在，反而觉得能和知心的好友坐在一起，在夏日的微风里看着夕阳，望着星空，这种内心的从容，才是生活给我们的最好的犒赏。对呀，是所以就是在巴塞罗那，它就是这么一个充满了魔力的一个城市啊。高迪用信仰构造了他的骨架，毕加索呢用艺术点燃了他的灵魂，而每一个在市场里面大快朵颐的普通人呢，填满了他最温暖、最真实的血肉。是的。生活从来就不是一条乏味的直线，它充满了高迪式的曲线与未知的拐角。但只要我们心中有光，灵魂有根，就能在任何一段岁月中活出属于自己的奇迹。对，是这样。如果你也去过巴塞罗那，或者你此刻呢正想去那个城市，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你最心动的是圣家堂的光影，还是海鲜市场的烟火呢？如果你也曾被高迪的执着或者毕加索的纯粹感动过，请记得帮我们点赞、订阅并转发给喜欢旅行、喜欢在人生路上慢慢思考的朋友。年轻时我们以为远方才是风景，经历过后才明白，能把琐碎的市井生活活出诗意，在不完美未完工的人生里笃定前行，才是最顶级的浪漫。这里是远方的人间，我们下期再见。